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Albert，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小时候最喜欢的动画，叫做《数码宝贝》。有看到这个吗？它其实是一个 AirPod， 因为我买不到原版的《神圣计划》，因为《数码宝贝》在我的童年算是占了一个很大很大很大部分的回忆。所以今天我在东京，我要去找出这些所有《数码宝贝》的景点究竟真的存不存在呢？那我们就出发吧 ，Let's go。好的，第一个景点呢，就是我们的 JR 新桥站。为什么是这个景点呢？这个景点啊，就是当时在 Digimon 就是数码宝贝第一季的时候，阿武跟阿酱就是那个海狮兽的主人，他们被迷雾困在了这个地方，他们后来透过了海狮兽才又回到了台场。所以大家从东京市区呢，你可以选择搭地铁银座线，或者是这边有好多条线，然后你也可以选择搭 JR 到这个地方。从 JR 站走出来，你就会看到 Yuri Kamome 百合海鸥号的入口，然后在这个正对面呢，就是我们第一个景点。数码宝贝第一个景点 check， 下一站出发。接下来这一站呢是御台场海滨公园，但大家通常来台场的时候都是会搭到台场站下车，然后去开始逛街。但是如果你是要走数码宝贝的景点的话，我真的建议你就是在前一站的御台场海滨公园就先下车，因为这边有一段就是海滨有点像是大家河滨公园，台北大家河滨公园的步道，然后你可以这样慢慢的晃过去。然后这边呢也有一些数码宝贝曾经出现的景点在这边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那些鸟叫声，叽叽叽叽喳喳，叽叽喳喳的。这有听到吗？这就是百合海鸥号它特有的鸟叫声的，就是等待。因为通常在这边大家都会听到一些广告啊，或者是音乐在地铁里面，但是在百合海鸥号的这整条线呢，你只会听到海鸥的叫声。大家有听到吗？我觉得这个超可爱的，这真的超可爱的，就是整个百合海鸥号都是海鸥的叫声。但我跟你讲哦，实际下去听海鸥，海鸥没有叫的这么好听。第二站呢，我们来到了八神太一家的门口，就是这里。御台场海滨公园下来之后，你往右转这个出口，你马上就会看到这个彩色的门。这彩色的门后面这一栋建筑物呢，它就是八神太一他们家。来，你跟各位观众一下，现在发生什么事？我没有发生什么事，只是因为它长得都很像，所以我以为那一栋是太一家，结果后面这一栋才是。来，太一家本尊。所以大家要找角度，记得走到下面去，就真的走到下面去拍上来。左手边这一栋就是太一家。这里、太一家是住海景套房。太一家其实蛮有钱的、啊。对啊，我身后这一栋呢，就是太一他们家的房子。我真的是粉丝啦，但是因为你知道那个记忆已经过很久，毕竟也31岁，那个回忆是我大概7、8岁的时候，我能记到现在已经很了不起了。太一现在已经在公司里面上班了，然后就是已经被压榨到不成人形的那种大叔。40几岁应该是主管了。40几岁会是主管吗？我31岁，我还不是主管啊！哦，不对，我是我自己的老板。你下面还有个员工，我下面还有一个员工，我目前养不活我的员工，我努力想要养活他。八神太一家 check， 下一站出发。接下来这个楼梯呢，大家有看到后面那个上面那个海边那边有很多树，对不对？这边就是太一抱着滚球兽这样跑，这样跑。跑到这边的时候，后面有一只我忘记叫做什么兽的那个暴龙，那个不是暴龙兽，我想不起来它叫什么名字，红色的，然后长得很像暴龙兽的一个数码宝贝从那边这样走过去，然后太一就这样，
咦，真的是粉丝？我真的是粉丝啊！太一就抱着滚球的时候从这边跑过去啊！我印象都是这样啊。你连刚刚那个什么红色的那个都不知道什么名字？那个没有人会记，大家只会记主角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可是不得不说，这个真的是长得一模一样哎、欸！二三十年过去了，它的那个建筑物都还是长得一样，包括中间这个都还维持得很好哎、欸。嗯。太一跟阿和，你喜欢谁啊？我都不喜欢、啊。主角群里面最喜欢谁？主角群里面我最喜欢的是阿武。阿武是哪一个、啊？八达兽。哦，八达兽。对啊。你喜欢阿武？对啊，很可爱耶，他很可爱耶。阿武爱哭鬼吗？所以呢，他是小朋友，为什么不能哭？他年纪那么小，当然就是该哭啊，不然的。所以他吸引你的地方在哪里？因为他的八达兽很可爱啊，我喜欢八达兽。哦，你喜欢八达兽？我喜欢八达兽本兽，跟阿武没有关系。阿武还好，但就是八达兽本兽我很爱。但大家不是对迪卢兽就还好？迪卢兽没有，迪卢兽我也很爱啊。爱八达兽跟迪卢兽我都很爱。所以你喜欢最后会进化成天使系列的？对，我喜欢最后会变成天使系列的。然后那个谁，加布兽我也。OK， 加布兽最后阿和的加布兽，他进化成加鲁鲁兽的时候，你这个应该是普通粉丝吧？我觉得我也知道，我是铁粉，你最好知道。我知道啊。那迪鲁兽在哪一个时期？迪鲁兽是成长期还是成熟期？迪鲁兽是成熟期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他就是成熟。对啊，你看你不知道，他就是成熟期、啊、因为迪鲁兽他是从小在小狗兽的时候，他被恶魔兽虐待，然后直接进化成迪鲁兽，所以他跟八达兽他们是不同等级的。就是天使兽跟迪鲁兽它是同一个等级的，天女兽又比天使兽再高一阶了。对啊，啊这个我知道啊。对啊，但你不知道为什么它会变成迪鲁兽啊？而且这点很吊诡哦，它明明是小狗兽，但它进化成一只猫，就是最奇怪的地方，很像神奇宝贝的那个毛球应该进化成八大虎。你知道他们为什么会这样吗？为什么？他们放错了。哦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毛球原本应该是要进化成八大虎的，但是因为他们那个顺序放错，变成绿毛虫进化成铁甲虫，铁甲虫进化成八大虎。所以铁甲虫原本要进化成谁？其实是铁甲虫进化成末路尔才对。我一定要跟大家再说一下，太一家真的是很豪华的位置。对啊，太一家门口有一个人造沙滩呢，超扯的。他走路大概一分钟就可以来这边玩的呢。那个里面有谁是比较穷苦、穷困人家吗？里面比较穷困的是大福。大福是谁啊？大福是第二季，大福他们家好像就没有那么有钱。素娜家啊，素娜家也是蛮有钱，是大庭院的。美美家是不是也有钱？美美是 ABC， 美美是 AVJ。AVJ 是什么？他是住在美国的日本人，但台场真的是我如果之后有机会真的想要移居东京的话，我会很想要住在台场这一区，因为这一区真的非常的舒服，然后也有很多的 outlet 跟 shopping mall， 还有超级就是那个叫什么超市可以去逛。台场是我首选第一想要住在东京的区域。来，各位观众，非铁粉的我就是在上网看到了，刚刚他在说的就是这只巨龙兽。好的，接下来这个景点呢，就是在数码世界。接下来这个景点呢，就是在数码世界跟现实世界即将融为一体的某一个画面。后面这边就是我们的台场的自由女神像。那这边呢，除了就是有世界数码世界跟现实世界要融合的那个可怕的画面之外，这边还有一个凄美动人的爱情故事。我曾经呢，在大概八九年前的时候，然后在这边失恋，然后我就一个人站在那个自由女神像前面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那时候秋天很冷，然后又觉得很孤单，我就一个人在自由女神像前面大哭，哭到不行。就是哭到路人拿卫生纸来问我说你还好吗这样子。我记得那个是一对情侣，然后那个女生就拿卫生纸给我说你还好吗，然后就是还安慰我这样。我真的很感谢那位女性，就是还安抚了我当时的情绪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所以这边是什么？就是数码世界跟现实世界融为一体的一个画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。对，就是看上去，然后大家看那边的天气，那边已经开始在下雨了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，数码世界要来了。
来一场自由女神像 check， 下一站出发。欢迎我们本集的干爹 Zoom Energy。 我没有干爹啦，只是因为我来东京这段时间，因为有时候拍片很累，然后就需要喝一些比如说能量饮料。然后这个是我最近发现在日本好像是新开的一个牌子，叫 Zoom Energy， 它是能量饮料，然后它比 Red Bull 再稍微便宜一个大概20到30块台币。然后为什么我要介绍它呢？是因为前几天大概上上个礼拜我在新宿的时候，他们刚好在 promote 他们的品牌嘛，然后他们就在新宿西口的地方就是开始发放免费的他们的能量饮料，然后我就拿了一罐之后我就喝，发现干也太好喝了吧。我喝完之后我又再走回去拿了第二瓶，这瓶喝完之后又再走回去拿了第三瓶。总之它真的很好喝，推荐大家可以买。也欢迎 Z Energy， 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懂中文，如果你们需要海外的受众的话，欢迎来找我业配哦。我发现了一个东西耶，这边竟然有那个 Digimon Wiki 耶。我们来看花仙兽多高，他的搭档是太刀川妹妹。花仙兽怎么样想应该都有200公分吧？怎么可能，花仙兽没有这么高啦。仙人掌兽超高呢。哪有，他才160公分。花仙兽他是小织女。他是啊，他是妖精，完全体的妖精。仙人掌兽也才2公尺。那一般成年人，就成年男性就可以把他打趴了耶。他是仙子，他是法师，法师是远攻型的。那迪卢兽就像天女兽这么轻。我想啊，成熟期上去是什么？完整期吗？完全期。完全期，但没道理啊。迪卢兽看起来很废。你说你最近是不是看那部电影？迪卢兽跟天女兽超废。我看那个最新的数码宝贝二，迪卢兽就进化了大概30秒，天女兽就被打回变成迪卢兽了。我说我们现在到了那个富士电视台的总部，然后因为这次过年的时候，我在他们的电视特别节目上面看到一个 live 的全员逃走中的节目，那个节目很有趣，它不是让你看节目而已，你可以就是线上，不太确定是刷卡还是付现金，但你可以下赌注，就是只要你赌的那个人，就是那个演员，他要撑到最后，他撑到最后就是没有被抓到的话，你可以拿回很多的钱，而且那个节目是 live 的，那个节目不是录好的，那个节目是现场直播。我觉得全员逃走中是一个很奇妙的。节目是那个人躲起来，旁边摄影师就在那边拍，那个猎人就知道要在哪里抓他啦。然后那个猎人走过去的时候还要这样子假装没看到，就是他明明就看到摄影师在拍那个躲起来的人，他还要假装他没看到。那个就是今年哦，全员逃走之后的对对对对的人。那呢，大家看这个，这个就是今年2023年晚上7点到凌晨的12点30分的全员逃走中的。所有的成员都在这边哦，他们还有签名哎。他们在日本这边呢，是动画是绑在一起的，这是接在每个礼拜天晚上樱桃小丸子后面，跟这一个它是一个 set 哦，真的假的？你不知道对不对？哆啦 A 梦跟另外一出我忘记什么也是很红的戏，这个因为它是 family show， 就是跟樱桃小丸子一样，所以它是接在樱桃小丸子后面播的卡通。下一站呢，我们到了富士电视台，然后这一站呢就是巫师兽被打爆。打到死掉的那个画面，上面那个大圆球呢被那个战斗暴龙兽踢爆，天女兽呢就是在这个地方搭了恶魔兽的。那是一个数码宝贝第一季的很大的一个画面，就是在这个附近，就很重要的一个场景。对，就是在这个地方。富士电视台 check。下一站出发，接下来这一站是我们最后的两个景点。然后这边要告诉大家，因为这一站其实我们刚才一直在找中东京国际展览场，不是那个什么国际游艇港那个哦，那个在台场下一站，那个是错的哦，你在那边会找不到这个景点。大概在 U11 站的时候 Tokyo Bigside， 你就听到这个你就下车，你就会看到接下来的两个景点了。我们来到了 Tokyo Bigside， 然后猜猜看这是哪里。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景点。我知道你刚刚有跟我讲过，这边是仙人掌兽进化的地方。错，这个呢就是当时吸血鬼兽在囚禁人质的地方，就是这一个建筑物里面 Tokyo Big Side。 你说大家都在里面？对，就是他把人质们关在里面。吸血鬼兽是不是很大只啊？不要再问它大不大，那个不重要。那个很重要啊。为什么？不然它怎么关注这么多人？它很厉害啊，它是恶魔。好哦， Tokyo Big Side check， 下一站出发。在后面看到后面这个红红的东西，这是我脑海中印象中最深刻的一个景点。这边就是最著名的仙人掌兽被打爆之后呢进化成花仙兽的地方，也是一样在 Big Side 的前面有一个很大的锯子，就是这个地方。我该有印象吗？这是知名景点。好啊，影片不要拍啦，就这样结束啊。
总之呢，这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景点。大家只要从东京市区搭地铁或是搭 JR 站到新桥站，然后再换到 Yurikamome 百合海鸥号，我觉得百合海鸥号的票价稍微比地铁跟 JR 再贵一 点，它其实高了一 点。对，它其实是比较贵，所以大家可以买它有一个一天的 pass。如果你真的要巡回这些台场的景点的话，它一天是850块，然后你可以无限次数的搭乘。那当然，因为数码宝贝还有在比如说自由之丘还是光之丘，然后还有像是新宿，然后像是涉谷，都其实还是有景点，只是因为我们今天走的主要是台场的景点，告诉大家这边有哪几些数码宝贝曾经出现过的场景这样子。那这支影片就说在这咯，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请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给你身边所有的亲朋好友，那最重要的是不要忘记开启你的小铃铛哦，记得要订阅我，订阅者越多我就搬来日本住。好啦，拜拜，再见，一二三，有吗？应该有吧，快对了快对了，哎，我拍起劲了，我拍起劲了，一二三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好哦，好，再横的再一张，横的再一张，脸 OK 吗？可以啊，脸 OK， 好，这个告诉你我平常多辛苦，这个故事告诉你们不要乱谈恋爱，麦克风拆一拆吗？小光达，拜拜。